Hello，大家好，我 DP。前面我们讲过那个 SME 的 SSL 证书如何快速的给群晖的 DSM 来使用，以及如何给 Docker 版的 Nginx 来使用，实现 SSL 证书永不过期。然后我觉得这个地方还可以稍微再挖掘一点点，所以我们这期来一个稍微复杂一点的，就是 SME 申请的 SSL 证书如何给 Jellyfin 来使用，实现证书永不过期。首先，我们来问大家一个问题：你觉得对 Jellyfin 来说 ，HTTPS 证书重要吗？好的，我们先来进入准备阶段。首先，打开 dprt.lab00.com， 打开以后搜索 SSL， 然后在这里你可以看到 Docker 版 Jellyfin 免费 SSL 证书永不过期这个视频标题，然后在后面打开它的相关文档。这个文档里就包含了这期视频需要用到的全部内容。首先，你需要下载一个 SH 文件。我以跨国网盘举例，打开以后有这么一个文件，直接把它下载下来就可以了。接下来还需要有一些额外的准备工作。首先，你需要有 ICME 的 SSL 证书相关的 Docker 容器已经在运行。如果不知道怎么用，可以看我在这里发的这期 Docker 版 ICME 证书如何申请的相关视频。然后接着你还需要有 Docker 版 Jellyfin 的容器在运行。如果不知道该怎么做，可以看我在这里发的这一期 Docker 版 Jellyfin 如何运行的一个相关视频。这些都准备好了以后，我们进入实际操作部分。首先打开你的群晖 NAS 的 DSM 的网页端，然后打开文件管理器。我是新建了一个叫 System in the Keep 的文件夹，这里存放一些系统文件，然后在这里你需要新建一个 log 文件夹。这个 log 文件夹的作用是什么呢？是存放所有的 log 文件，然后你需要把选择它的属性，然后把它的那个地址复制下来，这就是它在硬盘上的这个地址，我们一会有用，先把它复制下来。好的，复制完了以后，你需要开一个临时文件，临时文件用来存一些字符串，就是这些地址，一会儿我们要用到。接下来还需要准备两个地址的路径，首先是 Docker 版的 SME 的 SSL 证书存放的位置，我这个视频里用的这个证书存放的位置就是在这个位置，它里面包含着这么多文件，反正如果你不知道怎么用，就看我的那个在前面发的那期 SME 的视频里面都有详细的讲解。我们现在需要做的就是右击选属性，把它的这个路径复制下来，复制完以后粘在你的这个临时文件里。然后接下来我们需要把那个 Docker 版的 Jellyfin 的 SSL 证书的位置也找出来。我的这台演示机器上呢是在这个位置，然后里面有一个 config， 然后里面有一个 SSL， 然后这个你点属性，然后把这个复制下来就行。这里面的文件也给大家看一眼，就是有一个那个 pf叉的文件，我用的是这个文件，稍后我们来讲。如果这个你不知道它该怎么操作，或者你对 Docker 版的 Jellyfin 有任何的疑问，看我在前面发的那一期Docker 版 Jellyfin 相关视频里面有详细的讲解。好的，我们现在把 Jellyfin 的 SSL 证书的存放位置复制到这个地方来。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知道了我们所有需要的内容，我们来实际操作。还是在文件管理器打开 System Need Keep， 你可以放在任意一个你想要的地方，我只是建议新建一个 System Need Keep， 把系统相关的文件放在一起，这样不会误删，也方便统一管理。我是放在群晖 SSL Renew 这个文件夹里，把我们刚刚下载到的那个 SH 文件直接拖拽上传就可以了。然后接着我们需要编辑这个文件，鼠标右击选编辑。如果你不知道怎么编辑，或者你没有这个东西，看我在这里发的这个在群晖 DSM 的网页里实现文件在线编辑的这期视频，我想讲一下在线文件编辑非常重要，可以减少很多不必要的麻烦。好，我们打开它，打开以后有很多，对不对？你不需要管这些，我们先来进行两个替换。首先是这个 Original SSL Paths， 就是那个 SME 的 SSL 文件路径，在这里我们把这个东西删除掉，
然后把我们刚刚复制的这个路径给它粘进来。其实我视频里演示的是一样的，但是我为了让大家更方便的看掉，我们再来一次。然后这个 target Docker Jellyfin 的 SSL 证书的路径，把这里面也同样删除掉，然后把你复制的 Jellyfin 的 SSL 地址放到这里面来。这两个都放好了以后，接下来还需要改一个东西，就这行生成那个 PFX 格式的证书的，因为 Jellyfin 默认不是用基础的 SSL 证书，我们需要把 SME 生成的这个 SSL 证书转成 PFX 的证书。这边是可以看到它有这么一个地址，这个地址和我的那个 Jellyfin 视频里的地址是完全一样的，你只需要这样照抄就行。这个是生成的这个 PFX 文件的名字，然后后面的这个证书，这个是 SME 的 K， 这是 SME 的证书，这个也都照抄就没有任何问题。如果不知道怎么弄，就去看我的 SME 或者 Jellyfin 的视频，然后最后有一个 pass 是 DPRT 2024，这个也是在 Jellyfin 那期视频里有讲解的。好的，我们回来看下面的命令。这行是复制命令，是把那个 PFX 证书从这个地址，就是 SSL 那个 SME 的那个目录复制到 Jellyfin 使用的这个目录 ，Jellyfin 就能使用了。最后把那个 Docker 版的 Jellyfin 做一个重启，然后这边是你 Jellyfin 的Jellyfin 的 Docker 容器的名称或者它的 ID。如果不知道该怎么找，还是看前面的视频。最后要讲解的就是这个 det 这个命令，是输出这个当前任务运行的这个时间。好，都讲完了，我们保存这个 SIH 文件也编辑好了，没有任何问题，我们把它关闭掉。接下来我们需要为 Jellyfin 的证书更新新建一个自定义任务，我们点击控制面板任务，选新建自定义任务，用户自定义，这里的角色直接选 root，然后接下来的任务名我们就写 Docker Jellyfin SSL Renew， 你可以写任意你想要的名字。然后这边的时间你把它改成每周或者每月都可以。我一般会选择每个周一不好意思选错了。然后时间我会选每周一早上的3点。最后是到任务的命令了，回到那个我们这个在线文档。第3部分有命令，把这个3部分的第一个命令把它复制下来，复制下来以后回到我们刚刚开的这个在线文档，然后不好意思，我少复制了一个命令，我们回到群晖这里面，就你上传的这个 SH 文件，它有一个属性，我们要把它的地址也复制下来，然后回到这个文档，把这个 SH 先粘在这儿。其实我这两个是一样的，但你那个可能和我不一样。先找到中间有2个箭头，箭头前面是这个脚本，把这个脚本完全的替换进来，然后这个地方把那个 log 的地址复制一下，替换进来。请注意这里只替换到文件名之前这个部分，就是我选中的这个部分，把它替换掉。后面是这个就是 log 文件的名称，你可以把它改成任意的名称，但是只要保持，你也不需要去新建。第一次运行的时候会进行新建，然后剩下的内容完全保持不动，把它复制过来。回到新建任务这里，添加到这里，然后点 OK， 之后输入完密码点同意，这个任务就新建了，它在这里。到目前为止，所有的任务相关的操作我们都已经完成了，我们现在要进入一个测试环节。进入测试环节之前，我们需要先知道一个内容，打开你 NAS 的 Docker 的 Container， 然后找到里面的 Jellyfin 打开以后可以看一下 Setting 里面有2个，一个是8096对应的端口，这个是 HTTP， 一个是8920对应的端口，这是 HTTPS。 我们需要知道的就是本视频就是8920对应的9099，等于说9099就是我这台 NAS 上的 Jellyfin 使用的 HTTPS 端口。输入9099以后打开，就可以看到它是用 HTTPS 访问的。它这边证书报了一个错，因为我用的是 RP 访问而不是域名访问，所以这个报错是正常的。好的，我们知道了这些内容以后，回到这里把你的 NAS 的 DSM 地址复制下来，放到我们这个临时文本里，然后把后面的这个端口改成9099 OK。
然后紧接着回到我们的在线文档，把第二部分的命令复制下来。这个命令就是查证书用的，然后把这个命令复制到这儿，然后把上面的这一块替换这里的 dprd lab00.com 那个端口443，把它替换掉，这就是用来查证书的一个命令。接下来需要做什么呢？在你的本机，就是不是你的 NAS， 是你进行操作的这台机器，比如说我这次视频里用的是我的 iMac， 在上面直接输入刚刚我们新建的这条命令，它就是从你的这台机器去访问你 NAS 的9099，然后看它的 SSL 证书是什么内容。然后在我视频里当前演示的这个状态下，就是它是一个 lab00 的证书，然后有效期是到10月8日。好，到目前为止我们知道了我们当前的证书的有效期是什么时候。下面我们要做什么呢？聪明的你一定想到了，我们需要更新它的证书，然后看更新以后的证书能不能给那个监听病使用，然后发现有效期变了，就这么简单。首先我们要更新证书，回到 dprt.lab00.com， 什么都不用动，你在这边可以看到有一个 icme.sh， 把这个后面的链接打开。链接打开以后，直接来到第3部分，找到 3.3， 它有一个强制证书更新的一个命令，把它复制下来。如果你的需要修改，就去看我的那期 SME 的视频，里面有相关的说明。复制下来以后，我是直接可以用的。这时候需要回到这边，打开你的群晖 NAS， 登录到群晖 NAS 的 root 用户。如果你不知道怎么登录，看我在这里发的这期群晖 NAS SSH 相关的基础视频，里面有相关的介绍。然后在这里粘贴上这个命令，这个我这边已经做完了，这个命令是一样的。粘贴完了以后，它会跑一段代码。当你看到这个界面，就代表你的证书已经强制更新成功了。好的，证书更新成功了以后，只是 SME 的证书更新成功了。我们现在需要回到你的群晖 NAS， 打开你的任务管理器，不好意思，打开你的控制面板，然后进入自定义任务，找到 Jellyfin Docker 这个任务，把它运行一次。运行完了以后，可以看到我的 Docker 容器重启了，对不对？然后我们这边来看一下我们的 log， 这边就多出了一个 Jellyfin SSL renew 这个 log， 我们来编辑一下，就是查看一下。它大概的说法就是说在12点就是0点40的时候，这个 Jellyfin 进行了一次重启，这边这个输出就代表它的重启是成功的。从 log 上来看没有任何的问题。我们来回到最后一步的验证，还是回到你实际操作这台机器上的这个命令行，继续运行这个命令。我们再来跑一次那个证书查看，这时候你可以看到它的证书已经更新到了10月22日。还记得我们之前验证的基础证书吗？老证书是10月8日，也就是说 SME 申请到的证书在这一刻通过我们刚刚新建的在这里新建的这个自定义任务把它更新过去了。这个自定义任务就是运用的这个 SH 脚本实现的。好的，做一个简单的总结，我个人认为对于 Jellyfin 用户，如果有远程访问的需求的话，一定要上 HTTPS 证书来保证安全。甚至我个人觉得任意的远程访问的场景都应该去使用 HTTPS， 而不是使用 HTTP。所以这也就是这一期为什么会有这一期那个 SSL 证书能够更新给 Jellyfin 的相关视频的内容，是推荐大家去执行一个相关操作的，只要你是有这个需求。然后通过这3期 SME SSL 证书重复使用的这个视频，我希望能够给大家做一个抛砖引玉的效果，能够帮助大家理解这样一个证书我们可以如何的多样化的去使用它。好的，这就是这一期把 SME 申请的免费 SSL 证书通过脚本更新给 Docker 版 Jellyfin， 实现 Docker 版 Jellyfin SSL 证书永不过期视频的相关内容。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请帮忙点赞和转发。如果你有相关经验想要分享，或者遇到相关问题，欢迎留言。我是 TP， 谢谢。